清晨6点多，高雄前进的加油站，一开始还风平浪静，但10秒后突然风云变色，先是下起大雨，接着强风也来了，垃圾桶直接被吹掀，垃圾物品满天飞。我嘛咧较有嘛恐怖。哦，像风台呢，比风台更恐怖呢，粪扫桶啊、叶啊，规拢哦，我规面子都烧了了去啊。 雨水加上强劲的风势，监视器画面都快看不清了，雾茫茫一片。上班中的加油员视角更惊人。加油岛成了紧急避难所，但这风呼呼的吹，雨水毫不留情的往玻璃上拍打，就怕这加油岛承受不住，员工躲在里面吓坏了。而同样被吓坏的还有这名阿伯。要收嘛袂好收啊。边阿伯啊，秘伫调后壁。 加完油准备要离开，就在穿雨衣的过程中，风雨越来越大，最后甚至把机车都吹倒了，根本无法上路。阿伯只好弃车，躲在柱子后面，生怕被吹跑。因为这风最大瞬间阵风可是有9到10级，已经是台风等级，就连货柜都被吹到位移。只是下雨，然后突然风雨就渐强，越来越强。 变成到后来雨势都是平行站，有点像台风的感觉。去看它对面有一个货柜屋吼，整个被吹移动了。那像这样的天气呢，在明天还是会可能发生这样的一个天气形态。短暂雷阵雨状况还没解除，锋面可能带来瞬间强阵风。吴内跟永安都有民众捕捉到了一早强阵风跟大雨的威力，而气象署预估未来2天依旧有大雨或豪雨发生，民众要注意严防积淹水、强阵风还有雷击。TVBS 新闻赵丽刘璇高雄报道。台82线上红色轿车自撞，还好女驾驶没有明显外伤，意识清楚。 40几岁的女驾驶直呼脖子疼痛，紧急送往医院救治。25号一早6点45分，疑似天雨路滑，视线不佳，女驾驶才失控自撞。伤者1名，姓严，约44岁，无明显外伤，脖子疼痛，意识清楚。 一大早，嘉义下起短延时强降雨，顿时昏天暗地，东石地区出现了积水情形。 就怕溅起大量水花，车子抛锚，不论汽车还机车，只能减速慢行。在水上地区，这雨哗啦啦的下，积水更为严重，民众只能涉水而行。在台南国道3号东山路段，凌晨2点多，年仅24岁的物流司机则是撞上了路旁的标示牌，货车上的货物四处散落，他的太太坐在副驾驶座，两人一度受困车内。救护人员到场，他的太太已经没有生命迹象。环南驾驶引小货车自撞外侧护栏而肇事，副驾驶已无生命迹象，驾驶人脚部受伤，意识清楚，送台南柳营奇美医院救治。 物流司机赶着要从嘉义民雄送货到高雄鼓山，送医抽血没有酒精反应，不排除疲劳驾驶肇祸，这让陪着他的年轻太太因此丧命，让人不胜唏嘘。TVBS 新闻季建亨、顾守昌南部报道。工程人员忙着抢通，这是台中中横便道。之前的地震造成严重坍方，又遇到下雨，真的是雪上加霜。 掉落的石头有的体积庞大，小山猫都清除不了。便道从5.2公里处开始，有多段的落石坍方，总计10多处，短时间还无法清除抢通。24号、25号便道都无法开放通行，雨量最高达20 mm。昨天开始就有蛮多的落石造成坍方。那总计到今天为止，清除的地方有17处，总共有5处较大的坍方。 目前为止还有2处还在清除当中。苗栗大陆林道也是严重坍方，林道东线5.2公里，之前坍方抢通了，24号又坍了。雪豹管理处清出可以步行通过的空间，旁边围起了警示黄线，现在只能步行，自行车无法进入。为了安全考量，如果有规划爬大霸尖山的朋友，也请暂缓前往。 目前从大陆林道东线上山的登山客有6支队伍，总共41人。虽然大霸尖山是许多山友人生目标清单，不过此时上山实在危险。雪管处呼吁，山永远都在，登山不急于一时。TBS 新闻谢国健、吴淑平台中苗栗报道。
雄上午才经过强风豪雨，中午好不容易停歇了，但没想到在下午3点多开始又发布了大雷雨特报，在市区呢又已经开始下起雨来了。可以看到的是雨势还不小，在这个市区部分的这个路面比较低的地方呢，有这个水泄不通的情况呢，已经出现有稍微淹水的情形。不过呢，这持续的这个大雨呢，很可能会延续到后续傍晚这个陆续下班下课的时间，到时很可能呢会影响这个交通之外呢，也要提醒民众特别注意，因为呢这一次的这个雨势锋面因为对流强烈的关系，加上有锋面通过，导致呢天气状况不稳定，有雷阵雨的这个几率发生。那目前呢市区已经开始下雨，还有一些打雷的状况，那要提醒民众注意，瞬间有可能出现呢强风。那另外也特别针对市区有4个行政区域，包含新兴、鼓山、还有苓雅以及三民区呢，也已经发布了2级淹水警戒，要提醒低洼地区的民众慎防淹水。在高雄下暴雨之后呢，这个气象署也针对云嘉南呢发布了大雷雨特报。其中的嘉义市区呢，可以看到车辆经过的时候呢，都已经溅起了一些水花哦，路面出现小积水的状况。那另外呢，在这个水上这边呢，只是可以看到大排水沟这边的水势呢不断汇流进去，水势相当的湍急。另外呢，在许多低洼的地方已经可以看到呢有这个积水的情况了，水呢是越淹越深了。其中在嘉义东石这边更可以看到呢，除了雨势很大之外，这天色哦几乎都已经像晚上这个5、6点时候的一个天色状况哦，是乌云密布。而这水利署也发布了这个1级的淹水警戒，因为在东石测站的发现呢，1个小时的累积雨量达到了55.5毫米，因此如果呢持续降雨就是这么大的情况之下呢，很多低洼地区道路呢就可能会出现积淹水的情况，因此要提醒民众呢严加戒备。山坡上的岩壁还有碎石呢，大量的崩塌，把整条道路将近10几20公尺都给封住了。工作人员呢，紧急将这些石块清除搬运开来，清出了一条可以供行人通过的小路。这里呢是通往大排尖山的大陆林道东线5.2公里处的位置。那么受到了豪雨锋面的影响，整个苗栗呢降下了超过100毫米的降雨。而这个大陆林道呢，也在这个昨天下午又发生了坍崩的意外。那么雪霸公园管理处表示呢，大陆林道东线其实地质脆弱敏感，加上最近又有大雨以及地震，在3月的时候就已经有发生过崩塌落石的意外，但没想到才刚抢通，又因为这个连续的强降雨加上之前的地震再次出现落石，因此呢提醒民众最近有计划攀登大霸尖山的山友，可能得先暂缓这个登山行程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